对台独顽固分子中央再次出手。今天一早，中央台办宣布制裁一个名叫肖美琴的台独顽固分子，严禁肖籍家属啊进入大陆、香港、澳门，禁止其金主和关联企业与大陆组织、个人合作，而且是终身追责。这肖美琴是谁啊？她是蔡英文的亲信，中美混血，在美国接受教育，担任民进党当局所谓的驻美代表，利用半个美国人的身份血统啊，她在美国是上蹿下跳，极力推动美台勾连。去年8月，因极力推动老巫婆佩洛西窜台，肖美琴呢就被中央列入了台独顽固分子制裁清单。今天啊，又被单独拎出来点名，也算是独一份了。这种人的行径啊，说出来真令人不齿。在美国啊，肖美琴极力鼓吹台独，号称台湾呢是主权独立国家，还要推动台湾加入联合国，还怂恿美国啊落实与台湾交往法。拉拢美国政府高层、国会议员窜台，鼓动美台加强政治军事勾连等等，像这样数典忘祖、分裂祖国的败类，谁能容忍？不制裁这些人，难道还留着过年吗？以前啊，有个台独顽固分子苏贞昌说，要统一台湾，先从他的尸体上踏过去，哪怕最后只剩下一把扫帚，他也要顽抗到底。但谁不知道，台湾这些政客嘴炮是打得震天响，真有事儿跑得比谁都快。难怪台湾老百姓嘲笑说，快给他一把扫帚，让他去打解放军。有些人呢，就是看不清历史大势，觉着可以两边下注搏出位，给自己谋取政治利益。不是不报，时候未到，不妨送他们两句老总统当年咒骂奸臣严嵩的诗：长江冷眼观螃蟹，看你横行得几时。点赞关注人民日报侠客岛，我们下期接着再聊，拜拜。